我是男频爽文里的工具人，也是追夫火葬场里的恶毒女配。我抛夫弃子拜金离开后，男主没有回头，遇见真爱，幸福美满。而我一无所有，悔恨跪下，苦苦哀求他的原谅。当初是你看不起我一穷二白，现在后悔了。除非你死，否则我永远不可能原谅你。后来我真的死了，他火速娶了白月光，走上人生巅峰。再睁眼，我发现男主正重重踩着我的手背，蹲下来厌恶至极的看着我。我有钱后又想重新回来当顾太太，真让人恶心啊！突然间，我看见眼前弹幕疯狂输出，狠狠折磨他，不然一点不解气啊！这可是男频爽文，他后悔值这下该到100%了吧？到时候男主就能得到1000亿跟柳如烟了。我神情一怔，99%、98%、90%。顾以琛看着后悔值疯狂掉落，脸上绷不住了。看见顾以琛头上的弹幕后，我瞬间觉醒，原来我只是男频文男主得到钱财和爱情的工具人而已。作为一开始就要献祭的恶毒女配，帮助他完成系统任务，最后落得一个凄惨下场，才是我既定的结局。可是凭什么？当初母亲病重，危在旦夕，如果筹不够手术费，他将活不过1个月。我四处借钱，不惜跪下求亲戚朋友，尽管不尽人意，我仍旧拼命打3份工，只要有一丝希望，我都不愿意错过。可这都远远不够。记得当时顾以琛说什么呢？他将我搂在怀里，温声细语：青青，都怪我是个穷小子，不能帮你，我要是个富二代就好了。青青，如果你当初找的是富二代，不是我这个穷小子，就能救你母亲的病了。顾以琛日复一日的重复这句话，直到我打工的咖啡店来了个陌生男人，他自称富二代，承诺只要跟他在一起，就会给我一笔钱。这时候医院打来电话告诉我，母亲病情加重，如果再不手术，会有生命危险。一切都是那么的刚刚好。程小姐，你母亲快不行了。再来不及思索，我急迫道：好。因为钱，我和顾以琛提了分手。他知道我的苦衷，也明白我的无奈，可他还是眼圈通红的问我，因为钱吗？青青，就因为他是富二代，你就要离开我吗？也是，我只会拖累你，跟着富二代就能过上你想要的好日子。我自知理亏，对不起顾以琛，让他有什么要求尽管提，只要我能做的。孩子留给我吧，这是我唯一的念想。没有母亲不爱自己的孩子，但跟着顾以琛对孩子才是最好的。于是因为钱，我抛夫弃子，受尽所有人的讽刺嘲笑。可当我问那个陌生男人要钱时，他消失了，整个人在这个世界上如同蒸发了一般。最后我1分钱没有得到，还失去了丈夫跟儿子，母亲也因为没钱治病死在病床上。我得到了所有人口中所说的报应，他们的指指点点让我羞愧的无所遁形。都是他的报应，拜金女真是活该啊！孩子那么小，生完就不管，跟有钱男人跑了。就是现在顾总发达了，估计肠子都悔青了。是的，我和顾以琛离婚没多久，他就变成富二代了。那时候我回头找过他，但他抱着孩子，眼里痛心疾首。青青，当初是你要跟着富二代走的，现在回来又算什么？后悔、愧疚、歉意连卷在一起。我拼命解释，以琛，我因为什么离开你是知道的啊，我心里没有一刻不在思念你跟孩子。在路人的冷言讽刺下，顾以琛抱着怀里的孩子走了，没有回头。想必就是那时候，我的后悔值达到100%，让他完成了系统任务。最后顾以琛摇身一变，成了全球500强企业接班人，而我在烂泥里永不翻身，被人唾弃，一无所有。我那时还在想，是不是我挡了顾以琛财运，他才那么穷。原来他一直在利用我积攒后悔值，任务完成得到系统奖励。这一次没有任何人可以拿捏我。我去，他的后悔值怎么一直在下降？这种女人怎么可能真的后悔？她就是看上男主的钱而已。看见人家把他踹了，就又回来找男主接盘，要不要脸啊？我静静看着弹幕的输出，没有说话，眼角还温润，带着悔恨的泪水被我擦拭干净。我徐徐起身，默然看着顾以琛。
只听见系统播报声音：80%、70%、60%、50%。我去，男主会不会被系统抹杀？这女人没有心吗？抛夫弃子还可以一点愧疚之心都没有。抹杀？我露出不易察觉的笑来。轻轻看着后悔值疯狂下降，顾以琛终于忍不住开口：在我最穷最需要你关怀的时候，在孩子最需要母爱灌溉的时候，你毅然决然地离开了我们。是的，我那时候没钱，给不了你想要的生活，你找富二代没关系。可孩子是无辜的，你知道他发烧生病，命悬一线吗？那时候你在干什么？和别的男人在一起。我们的孩子没了，回不去了，我恨你，我真的好恨。说着说着，顾以琛将头扭过去，抬起手，似乎是在抹自己的眼泪。好精湛的演技，我差点就信了。听见孩子，我确实动容了。所以他自以为是的认为这次一定能拿捏我的心理。可令所有人没有想到的是，我的后悔值依旧在下降。40%、30%。顾以琛一惊，瞪大了眼睛，似乎没有料到事情会这么发展。系统为什么会这样？他不后悔离开我吗？用整整100能量值才换得他母亲得了癌症，结果怎么会是这样？难道被我雇的那个男人抛弃，导致他母亲病死，孩子离世？现在看着我如今白手起家，他一点悔意都没有。我心脏猛地一震，原来是这样，原来是这样啊！为了策划这场大戏，顾以琛不惜利用自己的孩子和我的真心。母亲癌症时期瘦成一个骷髅，痛苦的激进，想要自杀。可每每看见我故作坚强，安慰他就要好好活着的时候，他偏偏挤出一个笑告诉我他一定会活下来，看着我幸福。可他还是死在我去为他买馄饨的那个早上。他甚至不惜将孩子作为垫脚石，只为能够一招击溃我的心理防线，使后悔值达到100%。他一直在利用我。我攥紧拳头，死死盯着顾以琛。那是癌症，那是他的孩子。为了做他所谓的爽文大男主，就可以随随便便给无辜的人安上悲惨的命运。凭什么？30%、40%、50%、80%。系统检测到我的后悔值持续上升。是的，我可以操控自己的后悔值，只要我想，它就可以到达任意数字。我要顾以琛付出代价。听着系统播报，顾以琛放下心来，长舒一口气。我就说怎么可能，系统你刚刚出故障了吧？只要攒够100%，我就能得到1000亿和柳如烟了。那时候就能开启我的逆袭之路，真是想想就舒坦。顾以琛，屌丝男就是屌丝男，想要踩着我逆袭成大男主，问过我了吗？90%、98%，数值卡在了99%，然后纹丝不动。迫不及待想要迎接逆袭生活的顾以琛彻底坐不住了。怎么会差一点？这还不够，他这颗心怎么能这么硬？他妈的孩子都死了，后悔值都达不到满分，难道要我也死吗？顾以琛气急败坏，他不明白哪里还差了一点点。我嘴唇一勾，走到顾以琛面前，忍住恶心看着他。我好后悔啊，当初如果没有离开你，这一切会不会不一样？我佯装伤心欲绝，痛苦落泪。可在他得意忘形神情之时，转而又道：以琛，好在你现在过得很好，离开我也许是一件幸事，我也就放心了。事业有成，身边还有了别的女人，要是以前的我，肠子都悔青了。但现在我只有一句放心。所以顾以琛不放心了。原来他看我过得很好，愧疚之心才迟迟没有到达顶峰。看来需要下点猛料了。系统，我要用能量值兑换我身患绝症。目的达到，我挑了挑眉。接着，系统提醒顾以琛，宿主，使用后您的能量将会耗尽，兑换后无法更改，是否确认？顾以琛犹豫了一下，谨慎地问系统，是不是只要任务成功，副作用就会消除，绝症就没有了，我也不会死？是的，宿主，但任务失败，你将会因为绝症不治而亡。确认兑换。顾以琛太自信了，他自以为是的认为我一定会对他无比愧疚，最终达到100%。于是顾以琛开始了自己的表演。
青青，你真的以为你一走了之后我过得很好吗？你走后，我隐瞒的绝症更严重了，这些我都没有跟你讲，怕拖累你。可你呢，头也没回的走了，去找别的男人。说着说着，顾以琛咳嗽了几声，竟然还吐出几口鲜血。顾以琛脸色惨白，血色全无。为了1000亿，顾以琛是彻底豁出去了。看来绝症发作的很快，顾以琛现在是垂危之际。如果不是你一走了之，我的病情不会加重，孩子也不会死。可惜他都没来得及喊你一声妈妈。心脏猛然一颤，恨意交加。顾以琛装作深情望我，却又满眼痛色，试图将我洗脑成导致这一切的罪人。他期待地看着我，想要在我的脸上看到些什么，可我只是淡淡道，哦。他一激灵，你说什么？顾以琛被气得一口鲜血吐出。我拍了拍身上的灰，嘴角噙着笑。顾以琛，怎么得了绝症，耳朵也聋了？有病就去治，我又不是医生。在顾以琛不可置信的目光下，我一把推开了他。或许是带了些仇恨，此刻羸弱的顾以琛被我推倒在地。青青你。看见他摔在地上，我笑出了声。好狗不挡道。离开时，踏过狼狈的顾以琛，我脚步慢了几分。抬起脚，我毫不留情地踩了上去，在顾以琛的手背上重重碾了几下。啊！顾以琛吃痛地喊着。不好意思啊，没有看见，我还以为只有狗会趴在地上。这次换我离开，头也没回。后悔值并未如顾以琛所料的那样猛然上升，他着急了。青青，你干什么？回来，我还没有说完呢。你知道我有多恨你吗？要不是你，孩子根本不会死，我也不会病情严重。你妈妈死了，也是因为你跟别的男人跑了，是你害了我们。程青青，你去哪？你听我把话说完。我想了想，还是回过头，顾以琛这才长舒一口气。他那副表情似乎在说，看吧，我就知道他不可能这么狠心。而我仅仅只是露出一抹意味深长的笑，转头扬长离去。系统开始播报，99%，1%，99%，1%，1%，99%，1%。后悔值反复跳跃。顾以琛扭曲着脸，脸色难看。所以他无能狂怒。你在搞什么？又出 bug 了吗？是不是后悔值到100了？你该不是不想给奖励了，所以才故意这么做。他怎么可能会没有悔恨值呢？我都做到这份上了。系统无语，或许是知道顾以琛完成不了任务，他一副懒得敷衍的声音。你脑子瓦特了吗？人怎么可以蠢成这样？治好了也是流口水的东西。他耍你耍的这么明显，也能赖在本系统身上。系统骂完，再就没了声音，任由顾以琛撒泼。地上的顾以琛突然后知后觉，耍我。他从地上爬起来，脸色苍白，夹杂着恨意。程青青，你敢耍我，你给我等着瞧。顾以琛每天除了治疗就是骂我。他试图通过直播利用热心网友寻找我，但都没有音讯。因为我早就离开了这座城市，回到家乡重新读书。经历了这么多事情，我明白很多。拼命读书是我最好的出路。有些人一出生就拥有金手指，有些人只能靠自己的双手闯出自己想要的天地。当初18岁时，是顾以琛劝我读书没有用，不如跟着他出去打工，还能早点挣钱。你妈身体不好，难不成还要她一个人挣钱，辛辛苦苦供你读书？放心好了，跟我一起去打工，我们俩挣钱给你妈妈买大房子住。母亲确实负担不起我的学费，被顾以琛这么一说，竟然有些心动。我怪过当初自己的愚蠢，但更恨比我大5岁的顾以琛。他什么都知道，却诱导、欺骗涉世未深的我。我不打算停留过去，和他一起欺负当初懵懂的自己。现在我是他活着的唯一解药，可我偏要让他求生不得，求死不能。我要亲眼看他濒临死亡的绝望，看他不甘心却无可奈何，看他遭受病痛却发现一切都是我故意为之。顾以琛啊，男人见到你这个地步，死都是太便宜你了。我的生活渐渐步入正轨，而他依旧想要依靠我的后悔值来一夜暴富。有天查找资料时，大数据给我推了顾以琛的直播。他似乎在地下室里
12月的天气穿得单薄，言语却是对我的声声讨伐。我现在变成这样都是拜他所赐，我没有一刻不恨着他。他的孩子病死了，一滴眼泪没有掉，他的母亲因为他出轨被活活气死，我也因为病痛折磨得不成人样，他却能狠心的一走了之，不管不顾。直播里的顾以琛因为脸上几乎没什么肉，凹陷进去，他眼底乌青，眼球布满血丝，看起来很是颓废。但偶尔有热心网友送大额礼物时，他欢呼雀跃，一口一个谢谢大哥。打开之前的手机，顾以琛给我打了几百个电话，他给我发了消息，我现在没钱做化疗了，你去借点钱，然后给医院缴费。做这么绝吗？再不缴费我就要被赶出去了，到时候连我都死了，你确定不会后悔？程青青，我现在一无所有，只能在天桥底下生活，你满意了吗？我现在过得这么惨，都是因为你，是你克死你妈跟孩子，现在还想克我。顾以琛是懂怎么恶心人的，既然你现在过得这么闲，就让我为你乏味的生活添点乐趣吧。我拨通了顾以琛的电话，直播里的顾以琛看见来电，一双眼睛猛地一亮，他对直播间里的网友们说，他来找我复合了，各位放心，我不可能答应的，这种拜金女谁娶谁倒霉。为了让所有人听见我对他的苦苦哀求，顾以琛特地开了免提。喂，现在还舔着脸找我干什么？顾以琛故作镇定，我嗤笑一声，不是你给我打了300多个电话，让我帮你交医药费的吗？顾以琛差点没把刚喝的水吐出来，担心直播间的人误会他，影响自己的人设，顾以琛咽了咽口水，开始瞎编。当初如果不是你一走了之，我们的孩子也不会死，你母亲也不会被你气死。现在我身患绝症，病痛缠身，再无救治的可能，也是失去你后伤心所致。为了给孩子治病，我花光了所有的钱，现在因为治疗绝症，想让你分担一下医药费，你却玩消失。程青青，你好狠的心。他每天都是这几句。顾以琛与生俱来的演戏能力，比得上某些当红明星了。小嘴一张就开始混淆视听，我只是扑哧笑了一声。你都说我拜金了，怎么可能给你掏钱交医药费呢？哦，骨灰盒的钱我倒是乐意出。此话一出，不用顾以琛骂我，便有网友出来为他撑腰。你用不着说这么狠的话吧，他被你抛弃已经很惨了，你拜金还有理了，恶心不恶心啊？得绝症的人怎么不是你？还有更难听的话，他们如同潮水般涌来，想要将我生吞活剥。可死过一次的我，不会在意任何人的话，我只要顾以琛过得生不如死。没有多余的话，我直接播放了录音。青青，你听我的，别去上学了，跟我进厂打工，以后挣钱过好日子。你怀孕了，你生下来也没多余钱养啊，我暂时还不想结婚，你不会要用这个孩子威胁我跟你领证吧？这个月房租你交一下，我的钱得存起来给我们买大房子。你妈的癌症啊，我这么穷也没办法的，早知道你当初找个富二代就好了。听顾以琛吐槽我这么久，网友们自然能听出这就是顾以琛的声音。录音一出，一片哗然，评论简直是热闹极了。凤凰男、扑二大师、画饼达人，这男的简直别太会。之前怪女的离开他，现在恨他离开的太晚了。狗男人，算盘打得真好，合着拿我们当工具人呢？退款，我要申请未成年退款，这货就是个骗子，一句真话没有。顾以琛当即关闭免提，他脸上全是惊慌失措。不是这样的，别听他说的。顾以琛在直播间解释无数遍，但无济于事，网友们最恨的就是被欺骗。不过也好在这届蛋蛋后网友不笨，在网上搜出了很多顾以琛以前的事情，比如抽烟打架被劝退，搞大人家大学生肚子又不负责，在家里宅着啃老，花光父母养老钱，最后父母被气死，房子因为欠债抵押，顾以琛无家可归，简直是臭名昭著。但后面的顾以琛似乎运气好了些，当然是遇见我以后。前期不停破爱骗我，通过男频爽文受众们的兴奋积攒能量。当初的愚蠢，我已经用上一世的惨痛付出代价。那么现在，就让顾以琛这个伪君子，所谓的男频爽文大男主，也尝一尝万人唾弃的滋味。毕竟没有系统，他什么也不是。
屌丝就是屌丝，不思进取，满脑子黄色颜料，为了钱毫无底线。这样的人怎么能顺遂一生，幸福美满呢？凭他也配。网友们追回自己的打赏，他又变成那副穷样子。没钱治病，生计都是问题。可是他不肯吃苦，又没什么本事，只能风餐露宿饿肚子。顾以琛知道没办法，最终还是打电话求我。他特地开了视频，跪在地上，神情如同我上一世那样。青青，求你了，你不能不管我，我真的生病了，我现在每天好痛苦，难受的想死。我懒懒的抬了下眼皮，看着他，那你就去死呗。他陡然一愣，这么多年，你一丝情分不念吗？我喝了声，只剩浓浓恨意。你用能量兑换我母亲患癌，你故意不医治孩子，积攒我后悔值的时候，怎么没有想到情分二字？我声音都有些颤抖，满腔的怒火恨不能把顾以琛千刀万剐。他声音带着被戳破后的心虚，你都知道了，我也是为了我们以后的生活，我会得到1000亿，到时候我们就能过上好日子了。青青，我知道你不会让我死的，等任务完成了，我分你1亿好不好？到现在了，顾以琛仍旧没有半分愧疚，他眼里只有钱，拜金男都不过如此。不好，我打断他，我现在之所以控制着后悔值不掉到0%，仅仅是想让你活着赎罪，受尽冷眼与绝症的痛苦。不然一开始的时候，他就因为后悔值是0%被系统抹杀了。顾以琛低着头，不知道脑子里面又在想什么坏主意。他声音带着诚恳，故作悔恨，青青，我知道错了，我会给你一个交代的。接着，顾以琛就开了直播，他依旧是跪在地上，让所有人看见他的狼狈。直播间一时涌进来很多人，顾以琛眼睛通红，一滴眼泪划过脸颊。看见人流量差不多，他便开始了自己的陈述。今天开直播不是为了圈钱，仅仅是向一个曾经被我伤害过的人道歉。顾以琛像是下定了决心一般，深吸一口气。是我对不起程青青，一切都是我的错，他离开我是对的。孩子是我没有注意，最后耽误病情，抢救无效死亡的。他母亲的死跟他没有关系，他尽力了。他离开我也是为了给他母亲治病，不是为了什么男人。是我帮不了他，只会拖累他，不存在什么为了钱抛夫弃子。我静静看着这场闹剧，一颗心毫无波动。如果不是听见他跟系统的对话，恐怕我真的要相信他这副惨样是真心的了。有时候真的怀疑顾以琛有精神分裂症，他能够一边装得无动于衷，一边却能说着最阴狠冰冷的话。现在只能反其道而行之了，只要用点苦肉计，他不可能不动容。程青青最吃这套了，被骂几句渣男而已，这个世界对男人不比对女人那样苛刻，过不了多久就会忘记。等任务完成，我一定要让程青青付出代价，他敢这么耍老子。我只是淡淡一笑，看着顾以琛因为绝症苍白的脸，他的手瘦的只能看见骨头。他还有多久可活的呢？生死掌握在我手上，还要像哈巴狗一样讨好我。评论区两极分化，一个是人之将死其言也善，一个是可怜之人必有可恨之处。我当然支持第二种。突然，一个 ID 名字为柳如烟的人突然出现，给顾以琛连刷了88个跑车。接着，直播间出现很多没有见过的打赏特效，无一例外都是这个叫柳如烟的女人送的。顾以琛眼睛一亮，除了因为钱，还是因为这是他心心念念的人。感谢柳如烟小姐姐送来的跑车，柳小姐真是人美心善，真是狗改不了吃屎。柳如烟发了一条弹幕，浪子回头金不换，到我公司上班吧。顾以琛垂死的眸子一颤，他仿佛是他所有的光。柳如烟像神明一样来拯救他。我和柳如烟上一辈子没有见过，直到我死，他都没有出现，所以我对他没有什么印象。不再管顾以琛，我关掉直播开始学习。高中的功课基本都忘记了，我要重头学习，所以只能比别人更努力。凌晨1点的星星很亮，早上5点的初旭很温柔，细碎的阳光在风的逗弄下，仿佛将悠悠时光点燃，我的日子被燃得正旺。1年后，我如愿考上梦想学府，主修医学。拿到录取通知书的那天，
有个人乞丐拦在了我面前。不用猜，是顾以琛。他抱着头嘶吼，痛苦至极，因为化疗，头上已经没有头发，身上穿得破烂不堪，一张脸因为疼痛饱经沧桑，没了往日得意。顾以琛是癌症早期，如果好好治疗是可以痊愈的，不过他没有钱，所以他每天都要一遍又一遍遭受身体的疼痛，心理的折磨，日复一日。也难怪现在的顾以琛看起来精神不太正常。青青，救救我，柳如烟她不是人，我现在变成这样都是因为她。你知道我找了你多久吗？你看我现在这个样子，我真的后悔当初伤害你了。顾以琛朝着我跪下，他粗糙发黑的手擦拭泪水。如果我没有鬼迷心窍，是不是一切都会不一样？再给我一个机会好吗？我一定好好对你，不会再有别的心思。真是癞蛤蟆爬脚面，不咬人但恶心人。我一脚踢在顾以琛胸口，他被踹飞几米远。凭你也配？顾以琛吐了口血，他艰难爬到我面前，声声哀求。我不怪你，怎么惩罚我都是我应得的，我现在只想让你解气。顾以琛趴在地上，眼中含泪望着我，可他越是这副可怜的样子，我越觉得他恶心，欺骗了我这么多年，从今往后的每一天，我都不会再信。你就把这条命吊着，好好在这个世上受苦，这才是对你最大的惩罚。有时候活着比死了更难。突然一道女声响起，谁让他跑出来的，抓回去。我转过头，女子姣好的容颜映在眼帘，身材、样貌、气质、身份，她满足这个世界上所有美好的词语。这样的人生来就是女主。我约莫猜到她的身份，柳如烟。顾以琛被人架着带走，嘴里还不停咒骂。我不要去精神病院，我没病，柳如烟你这个恶毒的女人，我做鬼也不会放过你的。看着顾以琛被塞上车，我没有惊讶，只是目光落在柳如烟身上。她并没有上车离去，而是走到我身边，笑得如含苞待放的花骨朵。程小姐，对我感兴趣的话，不如聊聊。我对你同样很感兴趣。我们来到一家咖啡厅坐下，或许我们两个人身上有太多疑问要问对方，一时竟然不知道从哪里问起。最后是柳如烟先开的口。我是重生的，说给别人听他们也许不信，但我相信程小姐一定会信。和我猜的一样。柳如烟没有停，继续自顾自地讲着。上一辈子顾以琛很爱我，但结婚后不过5年便骗光我的家产，害死我的父母，最后为我设计一场意外事故身亡，获一笔巨额保险。我一愣，原来多爱都没用，白月光也会变成饭粘子，无谓的情爱寄托在男人身上，到最后都会不得善终。我含恨而终，发誓一定要让顾以琛死无葬身之地。好在上天又给了我一次机会，这次我将顾以琛折磨得生不如死，太解气了。柳如烟讲着自己当初的经历，眼泪落下，那是开心的泪水。顾以琛不仅遭到了报应，他的生活也依旧鲜亮。你和记忆中程青青的结局也不一样。我点点头，默认他的猜想。我和他几乎有着相同的遭遇，往后会朝着不同方向，他将恣意生长，再生一场叱咤四方。只要穿过暴风雨，就会长出嫩绿的新芽。谢谢你。柳如烟临走前对我说了这么一句。我有些疑惑。他解释说，我们的重生不是偶然，是天命安排，但更是我们不愿屈服男频爽文凝聚起的强大力量，给了我们生的可能。如果仅仅是我一个人的反抗，乃至会被当作是个 bug， 修复后这个世界继续运行，我什么都不能改变。可我们两个自始至终都很坚定，不甘命运的安排，朝着自己的目标前进，改变了这个世界既定程序。所以谢谢你，不过你也得谢谢我，本姑娘信念坚定，没有被蛊惑。我说道，谢谢你。我谢的不只是他的坚定，还有顾以琛直播时的出现。在顾以琛跪下道歉时，他担心我再一次选择原谅他，所以出现刷了礼物，为的就是让我看清顾以琛的嘴脸，一来提醒我，二来是接近顾以琛。柳如烟嘴角弯弯，朝我摆摆手，转身离开。我露出一抹笑，那是真心祝福他重获新生的笑。又过了几个月，柳如烟给我打电话，说顾以琛快死了，他死了才能报复下一个。我来见了顾以琛，
病房里消毒水刺鼻。他身上长了脓疮，煞白的脸显得可怕，嘴唇毫无血色，只有一双眼睛时不时眨动，证明他还活着。看见我来，顾以琛嗫嚅着想要张嘴，但已经没有什么力气。你终于要解脱了，这些年柳如烟吊着你的命，想必也受了不少苦，真是活该啊！这世上你唯一的骨血被自己害死，从今往后你不会有任何存在过的痕迹。柳如烟应该告诉你了，我们从一开始就是为了报复你，看着你跪在地上狼狈，看着你一步步入局，看着你一无所有，病痛缠身。顾以琛眼睛瞪大，他花光力气狰狞望着我，可我只是轻轻笑着，任由他滚到床底下。身上没有好肉的顾以琛疼得嘶吼，他叫得越惨，我笑得越大声。顾以琛还是被气死了，他刚一死，脑子里多了股声音。我抬眼静静听着他的诱惑。我是无所不能的系统，任务完成将获得1000亿奖励，你需要绑定吗？1000亿，人生太短了，根本花不完。他让人一步步失去初心，完成所谓的系统任务，最后被同化为纸片人。那和提线木偶没有区别。我声音冷漠，不需要，从我的世界滚出去。系统被踹了出去，电流声此起彼伏。系统很警惕，感到不妙，想要逃离，却晚了。这是什么？你们要干什么？柳如烟缓缓走了进来，她给我竖了个大拇指。柳如烟抱着胳膊，神情得意。这间房子专门为抓住你设计的，你现在逃不出去，也没办法使用能量。系统连连碰壁，知道柳如烟没有在开玩笑。他开始愤怒，放我出去！你们这些可恶的人类，竟然这么对我！我看着那个无所不能的系统，现在如同阶下囚一般被控制，忍不住笑了。因为他，我的母亲死了，这个仇我从未忘记。省点力气吧，为科研献身是你的福气。不可以，你们不能将我抓去研究，我可以给你们一切，财富、爱情、地位、天分，你们想要什么我都可以满足。我和柳如烟相视一笑，留着给自己变口棺材。事情告一段落，我们各自步入人生正轨，做着曾经想做的事情。大学4年顺利毕业，我顺利当了医生，最后成为一名专攻癌症医学的教授。我没有停步不前，选择继续深造。再次看见柳如烟是在新闻里，她作为全国首屈一指的慈善家，又捐赠了6座希望小学。柳如烟作为代表讲话，镜头里的她自信张扬，只要有希望，就一定会有奇迹发生。千帆过岸路还长，人生每个阶段都是刚刚开始。